就是办公读，工作太忙，我的这个会想到那个情况6到7个月改善，我是那种痛到我需要弯下来，我需要躺下来的。收肺不好，讲到这个，我在小时候3、4岁的时候 ，OK， 我咳到凌晨2点进医院，被暗疮哇够力，一直去洗脸洗不好，几十千块啊丢下去啊，好像当了淌水好一样，对不对？是烂到不行 ，OK， 所以也是一样，全部都1年6、7个月把我改善了。也很感恩比跟他的 channel。